大家早安。今天呢是我2月的 vlog 的第一天。第一天我存在，第一次呼吸畅快。今天有很多重要的行程要做，所以想说就从今天开始记录吧，耶！大家记得看到最后哦，拜拜。着装完成，要准备来拍片了。今天一次又要录2集，因为我现在就在存的是我当兵的库存量，就是现在就是要拍很多，赶快把当兵以前的片赶快拍一拍，这样之后就是可以只要剪就好，所以以后的片可能就会看到是很 old school 时期的那个。我会被淘汰这个时代的洪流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快乐宝健。今天呢，我要来做的主题呢，是一个我很少的关注度就会比较高一点，难道我就是会比较就是抱着一个大就是来录第2集咯。第1集录完了，第1集录的超级无敌卡，我真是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。然后第2集就马上来变装，在 YouTube 上就是要营造出那种每一支都是立即新鲜拍的，所以都要变装一下，但其实都是同一天。嘘，不能说。刘海怎么分叉成这副德性啊？你的 vlog 蛮好看的。你有看吗？你有看吗？废话，你有看？我觉得蛮好看的。真的吗？不会很 boring 吗？对啊，光是开头就觉得超白痴。因为我原本想说，안녕하세요，今天又欢迎今天来宾。耶！又是一个丝毫不意外的组合。对，才怕再说下去后没有撞成没有歌了。小帮手也是觉得头很痛。对啊。拜拜。现在要赶去录爱奇艺，这是我今天第2个行程。算是第2个吗？还是第3个？好赶，好 rush 哦！今天好 rush 哦！跟大家打招呼。嗨，你好，宝健的朋友们。你介绍一下你画的啊。我画的，这不是我，这不是我，我已经收起来了。我们刚刚做了什么？我们刚才在画那个春联，而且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这张纸叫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叫斗方我今天才知道，有人想知道这件事吗？我真的是不知道斗方，我从未听说过。我以为是打错字，我也是，我以为是后方，然后打成后方什么？就是可能是后方写什么，就在 round 上，我不知道这叫斗方。我以为他要把对方打成斗方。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作品，我刚刚画的一只牛，然后 Happy New Year， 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红色的。大哥你好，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来参与疯女人的尾牙。今天要去工作，今天等一下准备要去一个营队，然后我要去当讲师。我这张照片好可爱哦！是你自己传？对，我自己传给你的。我在拍我的 vlog， 大家可以跟我 say 个 hi 吗？我会出现吗？
有可能会，如果这段剪进去的话，哎，快点，大家不要害羞，快点，手挥起来，假装在看五月天演唱会，很好操控啊，烦死了，就难得放寒假，然后还要早起，那9点就要来这里啊。如果我家里住淡水人，我是不是要一早7点就要起床？ 不过，我这就是特搜了台北的平价韩式小吃。今天跟着我们阿伦哥出外景，耶！大家来看哦。哎，这是我的2月的 vlog。哦，2月的。对对对。 现在来到第2家，叫做燕仙，而且人真的大排长龙啊，超夸张！怎么会这样？我们现在这个时间不是应该是大家上班时间吗？放寒假，我们今天也要当妹子，我们就是萌妹，哎，萌姐，麦克风来了。它的这个泡面真的辣到不行。我现在为了要再给大家看一次，所以我再自制一次。但这个真的好辣，好辣，辣到会喷火的程度。没有，是因为你不敢吃辣。对，不敢吃辣就对我来说小辣这样。好丑，它真的好辣，它真的好辣，你们怎么吃下去啊？蛮好吃啊，是有一点辣啦，有点小小头皮发麻。而且我觉得这种它是后劲很强，对，后劲，就你吃下去的时候会觉得它的酱甜甜的，但它就是后面会冲出来一股就是猛兽，然后就是一直在刺你的舌头。今天呢是小年夜，就是除夕前1天，然后我要来整理我的房间，先给各位看看我房间到底有多可怕，真的太可怕了，真的太可怕了，这脏衣区，然后帽子，然后书啊，巴拉巴拉巴拉，然后我的书桌。然后我的床，谁能告诉我？谁来告诉我？我什么时候才可以把这些东西整理下去？谁能告诉我？没人谁？来，我要请搬家大队。OK， 好，反正今天任务就是要来整理房间 ，Let's go。 열차가 출발했네 Baby 네 바비비 우리의 매직걸렌 터널이 지나면 눈을 뜨고 나면 속은 현실이 돼巧虎
你在干嘛？换上这一身劲装，来自东山高中。我以前的国中的制服的运动服外套，到底以前高中或国中到底要囤多少那种班服啊？我真的受够了。但这种要丢也不是，不丢也不是，到底是要占我几年的空间啊？你看这种，就是以前高中就很爱做一些什么社也要有大传，就是什么社团也要有社服，然后班联会也要有会服，然后班上也要有班服。我就是一拖拉裤这种，不会再也穿不到的 T 恤。可是这种就是也是一种回忆，所以我就也舍不得丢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毕竟天秤座也是一个重感情的人。你看，就是这种已经泛黄，这种叫什么完美独一哦，还是什么 something like that？ 对，完美独一。然后这种做这种社服，而且甚至多过分，然后甚至还做到帽 T。以前我那个年代很流行做帽 T， 然后就还会有那种班年会做的那种纪念帽 T。到底有完没完啊？然后甚至连学长姐的都要留着，学长姐那个关我屁事。高中的时候不是一定要拿自己的制服去给人家签名吗？上面的人有谁呀？看到不想看的人。我们和平高中的茄子装，丑到升天，但是现在看起来就是都是回忆耶。把我的衣柜整理完了，我分成了5颜6色，就是到底谁的衣柜能比我更 colorful？ 红、紫、蓝、绿、黄、米、大地、橘，然后这里就是我的灰白区。但灰白区呢，也不是说是完全灰白，就是还是有一些图案的。天哪，这样整理起来好疗愈哦，就是很像在逛 Zara。这是我从小最爱的玩偶，它叫熊熊。熊熊，熊熊打招呼，嗨。中场休息时间。我刚刚就是一股脑的，就是一直狂整理，就是先整理了衣服，然后再整理了我的书柜，就已经11点了耶，已经11点，我从下午4点开始弄，哎，我弄到现在。Cry， 灰姑娘的眼泪就像流星坠入海底，痛到心里。哦，没有人听过，好 ，sorry。我真的是 Cinderella 哎 ，Cinderella， 这首听过了吧？各位，重头戏在这儿，我把所有的东西就这样归类分门别类，就书啊一些 blah blah blah， 然后跟我最爱的专辑区Per6， 跟我最爱的理想混蛋，还有我最爱永远的挚爱大少时，然后最后就是放一些杂物。那今天整理房间就到这边结束啦。整理了从我今天下午回到家4点多，一路整理到现在11点多到12点了，太累了。改天有机会再带大家 room tour 一次。那我们就过年见，拜拜。今年的除夕怎么大雨滂沱啊？一下班就给我下大雨，新年快乐！